接下来出场的是我们今天的最后一位姑娘，这位姑娘今天来到这儿就是奔一个小伙来的。哇、哎、呀，就喜欢看这种浪漫的环节是吧？啊，据说这个小伙是在我们的舞台上灭灯最多的一个，而且被大家点的最多的一个，到底是奔谁来的呢？来，掌声有请这位姑娘，有请。就是我的爆米粒，我就是你的爆米棒，我要长个大辫子来骗我一辈子。心爱努力爱期待爱，我想和你谈恋爱，每有情歌有你我愿意满身跟个回家去，小伙伴的房子没有什么要买，要的是个性玩的是小心，不出门闹户对，只出感觉到位，我人生的好想要交来找干豆腐，摆了脸回家光想真的干豆腐，就是我的爆米粒，我就是你的爆米棒，我要找个大面子来骗我一辈子。相信爱努大家好，我叫别丹，今年27岁，来自长春。我的爱情宣言是：被灭灯的几率你最多，但我只喜欢你一个。哦，那个你灭的这一溜一号啊，一号是手轻没灭上。他没灭一号，我后面的观众说啊，奔一号来的呀啊。那个首先说这个你上台没把我灭灯，我还挺感谢你，然后我就看你这么不灭灯份啊，那我就先喝一杯哦。好好，我们不一样不一样，每一个人都有不同的经历，我们在这里。燕姐，三号春和庆，你还想说点啥？我说这玩意儿它也风水轮流转呐。对呀、啊、金阳，对，现在我就跟你说，这女孩这么调皮吗？都就这么任性吗？这怎么还成片成片的呢？啊，现在我此时的心情，不知道我们这边八哥们现在心里什么舒服？爽！那现在心里是不是就有一个字支棱起来了？爽！对，爽！看出来最激动的人就是你了，我能看出来。是吗？啊，对对对啊！来，那看一下这种人，我看看是谁。来，那看一下别单的第一个短评，我们了解一下。大家好，我叫别单，今年27岁，家是长春市的，我是一个在减肥路上不停奔跑的女孩。为了减肥，我尝试过很多方法，针灸、拔罐、健身，但是最近健身这些项目都停了，因为我在忙它。这是我家开的超市，我父母干了10年的超市。这个店是新开的，200多平，正在忙着开业。我家超市一年能挣60-70万。我平时有一个毛病，就是花钱大手大脚，攒不下来钱。一出新款的包啦，然后表什么的，我就会愿意买。我喜欢的都是一些奢侈品，像 LV 啊、迪奥啊、GUCCI 啊，喜欢我就会买，但有的时候不记得带，反正买回来自己不用，也可以送给家人和朋友。所以我想找一个大男子主义一点的男生，能成熟一点的，能带领我成长的。如果你是那个能管得住我、降得住我的男生，请为我留灯吧。14号，大圣。我觉得你这种态度很对，我是一个只买贵的不买对的，我家里买了很多东西都没有用，但我就不愿意摆在那里看。比如说买的啥？腰带。多少条腰带？5-6条。大圣，你的腰带一般都是多少钱的腰带呀？有6000块钱的吧。但我一个都不扎，因为我扎不上。那你扎不上这些腰带，你买的干啥呀？看呢，我就喜欢看。我记忆最深的是我妈给我买了一个行李箱，
是日默马的10000多。啊，我从来不舍得拿出去，我放家里放着，没事擦擦灰儿。确实那个太爱滑了，我也有一个。对呀，它太爱滑了，你扔个飞机上面，哎呀，心疼啊！那买的东西不就是用的吗？那是人遭罪呀、啊，还是钱遭罪？不，买东西这个是一种生活态度，对好东西的一种追求。啊，我就愿意看。买完了在家里当家具，啊、腰带也当家具。我愿意看，啊、但是我是因为什么灭的灯呢？他说要找个成熟的，我感觉我这辈子可能是长不大了，我就喜欢玩，所以我灭的灯。别呆，这样的小伙子，你觉得能入你的法眼吗？以前也想找个这样的吧，但是就是年龄大了就不会那样了，觉得父母挣钱也挺辛苦的。我就觉得其实现在也挺后悔的，为什么要买那么多包那么多表啊，就一个手，然后你也没有时间去背那包。我看你说你买那些包不行的话就送朋友啊，你的朋友一定都非常争先恐后的想要做你的朋友。也是，反正就是挺现在也挺后悔的，也挺后悔。嗯，所以你特别理解大圣买腰带在家里摆着的那种感觉。对，以前也对，我就喜欢的，我就想买回来呀。就放在那块看着呗，也不一定用。现在想想，现在挺后悔的。后悔就好啊，就是经历过了，然后再重新认知自己的这种行为啊。